为什么到现在，像侯孝贤这样的国宝级导演拍古装戏时，还是一定要找大稻埕的陈忠信师傅做戏服？其实差别就在于，我们现在习惯在大卖场买衣服，跟以前走进老布行定做，对美的感受已经完全不一样了。嗨，大家好。你要了解台湾的历史，要先了解台北的历史。那要了解台北，你就要先了解大稻埕。那其实要了解一个地方的历史，其实艺术欣赏是一个最好的方式之一。蓝荫顶的永乐市场，好，我们想一般的民众看到这种卷轴式的画作，大概都是想到中国的山水画。可能你在故宫或者在历史博物馆看到的，好像台湾的本土艺术家比较少用这样的风格，而且是画台湾的民风情。蓝荫顶其实他画这种市场的作品，其实不是只有这一件而已，这一件是比较特别的，采用卷轴的这种方式，其他的这种传统的市场都是小品的。如果说你没有仔细看，你会以为它是用彩墨。一般来讲，用彩墨大部分就是横的，要不然卷轴的画作嘛。所以我觉得蓝荫顶它一直有一个很重要的想法，比如说水彩就是西方的美彩，可是在当时那个年代的艺术家，我觉得他可以算是最早去突破，用西方的美彩，用东方笔触的方式，或者说展现的方式，去展现他要画的意境。当时没有人会去想要把这两种截然不同的风格把它结合在一起，而且更厉害的是，他把它结合的可以说是无缝接轨。我先简单讲一下蓝荫顶，他是1903年出生的，在宜兰的罗东，他是罗东的工学校毕业的。一路上其实如果说他的真正的学历就只有工学校毕业而已。后来他到国北师，就是当时的国语学校，去短暂的去进修，正好就是碰到他一生当中很重要的贵人，我们称为台湾的西画之父石川清一郎。因为石川清一郎来台湾的时候，他带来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念性的突破，就是写生。因为以前在石川还没来之前，大部分台湾喜欢画画的，就是学水墨，大部分都是写意。来台湾之后，其实尤其是影响蓝荫顶非常的深远。大概整个作品分为7个段落，而且它里面的人物画的非常的多，应该是说我看过的蓝荫顶的作品里面人物最多，而且是画的最清晰的。就像我们常讲一句话，魔鬼总是藏在细节里面，它的确就是如此。整件作品里面那7个段落，各位朋友，你如果没有看过这件作品的，就稍微用点想象力。它第一个段落，它里面的那个贵妇，因为1950年代，我刚才讲说那时候已经不是日治时代了，很多大陆上海来的一些贵夫人都已经来到这边了。然后大稻埕什么最多，就是布行最多，而且当时也有很多一些上海来的老师傅，所以你看到画面当中的那些妇人穿着打扮绝对不是台湾土生土长的妇女，所以他们的穿旗袍啦，或者说手上我们讲说有时候可能会带一点比较名贵的名牌包，都出现在画面里面了。你看，所以它第一个段落有人有正面的，有侧面的，有背面的，那你就可以发现说，从内地来的跟台湾土生土长的人穿着打扮不一样之外，还有在买东西的神韵上，其实也是有很大的差别的。在旁边你还可以看到有人可能菜的单帮客，一个摊贩挑了一篮菜的，可能他四处游走，有人买了菜之后总是要有鱼啊，你看旁边还有人要提着那个鱼。在第二个段落这边还有人在，好像应该是在卖糖葫芦之类的，你就可以看到还有阿嬷经过那边，那种很专注的那些神韵等等。
另外我们可以再看到另外一个段落，我想现在很多年轻的朋友大概都没看过，现在大部分都是大家去逛家乐福或全联，大部分看到都是整个都包装好，以前鸡肉放在那个鸡笼里面，那个客人要买那个活鸡，老板就是伸手进去鸡笼里面把那鸡抓出来，那画面当中你就可以看到有那个鸡好像那种叫的声音，另外再往鸡旁边就是好像很诚实的跟你讲说，我这边有什么鱼，然后每一种鱼的价钱是多少，然后童叟无欺。我后来我去查过1950年代那时候的市场，我得到的一个想法应该是说，当时鱼的价钱可能比较贵，可能家境要稍微好一点的，还有可能会去买鱼。好，所以你看那旁边那个卖鸡的，还有卖花的，你要看卖花的旁边之后，还有那种卖水果的啦，还有像那个鸟笼。那你想想看，挂鸟笼那边的，其实人也没有那么多，你一定要有闲钱，你才会去买盆栽。所以你看它整个画面里面，它所呈现出来的，跟我们现在去那个大型超市去买东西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超市虽然说是环境很干净等等，可是它就缺少了人情味啊！你到这种传统菜市场的时候，老板可能就说我送你一个葱啊、蒜啊什么的，甚至以前还可以赊账。那现在怎么可能呢？这个就是蓝鹰点，它在画面当中，它除了呈现构图，还有亮丽的色彩之外，其实它传达出来的就是我们去感受到当时的那种人情味，人与人之间的情感的交流。各位想想看，如果说你曾经去拿过卷轴的东西，慢慢往两边把它舒展开来的时候，就像一个电影的序幕一样，展开来是一个非常有趣的，是代表一种无限延伸意境的那种延伸。蓝鹰鼎他画的是永乐市场，可是我觉得他的意境是在画台湾很多地方的传统市场，而且蓝鹰鼎他这件作品，你看他的人物的描绘是非常清晰，而且非常写实。大稻埕在以前那个年代，你任何时间点来的时候，其实都是这么热闹的。我们居住在这边的时候，其实我们都常常听我妈妈讲说，在喊卖啦，或者说跟客人的那种交流，声音都是此起彼落的。我记得我印象最深刻的是，我们小朋友也不懂事，其实奇怪，怎么每次我妈来买布料要做旗袍，老板就讲了很久，那小朋友总是比较没有耐性。我们回去之后，有时候我就会跟我妈讲，那个老板是在讲什么，怎么讲的那么长，我妈妈就会重点式的跟我讲。后来我长大之后，也从事这艺文相关工作，我才发现说，其实当时那些老板，应该我可以这么讲说，是一个生活美学大师。因为我妈妈去买布料的时候，她不是说你随便挑，我有赚钱就好，她会针对我妈妈的皮肤的肤色，帮我母亲选择适合她的布料，而且是量身剪裁。她就会跟我妈妈讲，选这块布料你是准备在什么场合运用，我妈妈就会跟她讲，从头到尾，我记得大概做好一件旗袍大概也要2个礼拜的时间。我母亲的转述之后，我会去想说，到底是我们现在的人美学的欣赏能力比较差，还是当时人有得天独厚这样的环境，所以他们的美学敏感度会比较强。事实上我妈常讲说，我都免开钱去学美孙这老师都帮我上了一堂课，这个是一种很实事求是而且很贴心的一种服务。我想这个是在我们现在习惯去大卖场买成衣，感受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你看到现在为什么我们的国宝级的导演侯孝贤，他只要是拍古装戏，他都还是来找陈忠信师傅做戏服。那这个就是老师傅以前都是着重手工嘛，虽然说工钱比较贵一点，可是我是觉得应该是尊称他们为生活美学艺术大师。这也是我们大稻埕因为整个地理环境的关系，所以很多收藏家都一直很期盼能够去收藏到蓝鹰鼎的
这个作品，而且是求知若渴啦。早期的收藏家，我刚才讲说要看他的作品很不容易，早期的收藏家其实也舍不得去把它曝光出来，所以我们以前喜欢蓝荫鼎作品的人，哇，如果看到哪一个展览有关于台湾美术的展览，有一两件蓝荫鼎零星的作品的时候，我们都欣喜若狂，因为看到他的作品真的是在以前来讲真的是太难了。有人曾经比较不了解的人，以前看过蓝荫鼎的多件作品之后，会觉得说蓝荫鼎为什么都是画写实的，都没有画一点比较抽象的。其实凭良心讲，因为蓝荫鼎他也不喜欢抽象的东西，因为他认为一件画作其实最难能可贵的就是它的真实性。其实以前常开玩笑说，如果蓝荫鼎跟毕卡索还在的话，两个绝对不可能成为好朋友的。我刚才讲说，虽然他是用水彩，你如果不注意看，以为他是用水墨或者说用彩墨，而且他的前景不管是描绘家禽的动物或者说人物的那种群像，他一定都是画得很清楚很写实，即便是侧面的，他的轮廓线都还是画得很清楚，背景不管是山峦或者说像那个田野，他会画得很淡雅，有那种国画的那种意境。可是我觉得蓝荫鼎他在这方面来讲，就是不管是西画的媒材或者说中画的笔触，其实它结合的非常的恰到好处，而且是一点违和感都没有。